1101集，七绝骨进化。卯时一到，伴随着鼓声，文武百官有条不紊地穿过午门，过金水桥参加朝会。新君登基的这1个月里，京官们最直观的感受是，朝会何时是个头啊？朝会在卯时举行，也就是早上5点。住在皇城里的诸公们只需提前半个时辰出府，但一些住在内城的，离皇宫颇远的京官，寅时初就要起床，也就是凌晨3点。在这寒风迎面如歌的大冬天，实在是一件让人痛苦的事儿。朝会的频率主要是看皇帝的态度，像元景帝这样的修仙达人，10天半个月都未必会有一次朝会。那会儿自诩国士的京官们私底下跳脚怒骂元景帝怠政，叫嚣着还我朝会。如今新君上位，连着1个月天天早朝，京官们每次痛苦地从床上爬起来，迎着寒风出府时，心里就会怀念一下先帝。许庆安的生物钟也在卯时，他醒来的第一时间是闭目感应丹田内的气机变化。双修带来的气机增幅慢慢减弱了，趋向于一个比较恒定的量。这也可以理解，效果一直这么夸张，我和国师双修2年，原地飞升了。和骆玉衡双修短短5天，直接让他从3品初期晋升至3品中期，这是寻常3品5副数年乃至10几年才能走完的道路。由此可见，双修道侣的品质有多重要。骆玉衡本身是道门中人，而且还是2品渡劫期，恐怕世上再没有任何一个女子能像她一样，让许七安一边快乐着，一边就让修为突飞猛进。化身转世那个挂逼除外。许七安打了个哈欠，在坍塌的小榻上坐起身，环手四顾。寝室里陈设简单，骆玉衡平时的生活里没有睡觉这个概念，所以2人睡的是他平时打坐时的榻子。现在他阵亡了，骆玉衡盖宽大的袍子，玉体横陈着蜷缩而眠。他每次双修之后都要以沉睡来平复业火以及转换人格。袍子是许清安的，昨晚他不愿意弄脏自己的法袍，就用了许清安的袍子充当棉被，盖得不是很严实。袍子的下摆只遮到他大腿根，一双白花花的大长腿裸露在外。骆玉衡有一双让人欲罢不能的大长腿，身为大凤美人鉴赏师的许七安最能欣赏女子的美妙。国师的这双腿可不是外边那些黄毛丫头的2条竹竿能比，它兼具了少女的纤细，却又不失成熟女子才有的圆润，同时又具备紧致的弹性，10年不腻。许清安拥着骆玉衡，默数着时间。某一刻，骆玉衡浓密的睫毛颤抖，旋即睁开眼，2人目光对一视，他嫣然一笑，看来是喜人阁。许清安如释重负，倘若醒来的是恶人格，许清安就做好让他24小时不能下床的心理准备了。只有这样才能杜绝国师做出丧尽天良的事儿，比如把他鱼塘里可爱的鱼苗吃掉。骆玉衡平躺着，张开双臂，舒展腰肢，白皙的胴体从衣袍里舒展出来，让许清安低头一看，看见半个挺翘圆润的臀儿。很多年没有这种轻松的感觉了。骆玉衡满足的长叹一声，笑容甜蜜。许郎，有你真好。真好呢，你射死的更深了，真好呢。许清安表面无表情，心里哭丧着脸，疯狂的吐槽。2人稀稀疏疏的穿上散落在地上的衣服，很有闲情雅致的用了早饭。途中没有多做交流，但气氛和蔼，举止默契，就像结伴度过多年时光的伴侣，
用过早膳，许庆安见骆玉衡对昨晚的事儿只字不提，好像忘记了一般，心里稍安，正打算回家一趟，忽觉后颈发疼发胀，气绝骨要蜕变了。他心里一阵惊喜，国师，我需要一间无人打扰的静室。回房便是，没人会来打扰。他指的回房是两人双修的那间静室。这座幽静小院鲜少有客人来访，即便是观内弟子，没有要紧事儿也不会过来。元景帝在时还好，元景帝死后，这里愈发的安静。等许庆安进了房间，骆玉衡贴心的扬起掌心布置结界。许庆安盘坐在蒲团上，合上双眼，把身体调整到最佳状态，以应对七绝骨的蜕变。七绝骨自炼成起便处于休眠状态，保持着幼虫的阶段。这1个多月来，寄宿在他身上，与他融为一体。得他气血温养，终于在弥补了老色批的缺憾后，他成长了。七绝骨的下一个阶段，应该能为我带来不弱于四品的能力。许庆安有些期待，幼虫阶段的七绝骨便让他在四品面前立于不败之地。虽说打不过，但自保绰绰有余。如今他初步成熟，应该能把总体战力提升到4品，这样的话就能和他的武者体系形成互补。不知道七大蛊虫的能力会不会有新的变化。他一边期待着，一边感受着后颈的变化。时间飞快过去，1刻钟后，他感觉后颈的血肉被撑了起来，形成一个肿胀的肉包，而眼睛看不见的血肉之下，七绝骨开始生长，身形变得更加修长，截肢更加粗壮，进一步的扎入许清安的血肉里、脊椎里。这种宛如寄主和寄生虫之间的关系，让人和骨形成共同生命体。许清安强大的元神目睹了这一幕，还好不算太疼，远没有刚开始寄生时那么痛苦，我还没有收到进化的反馈。这个想法冒出来的下一秒，许清安被一股突如其来的力量刺穿了元神。这股力量来自七绝骨，忽然间他有种元神被撕裂成无数碎片的错觉，意识漂浮在无边无际的虚空里，找不到着陆的点，无法返回现实，无法感应到肉体的存在。这个过程不知道持续了多久，直到他接触到一些破碎的记忆画面，不属于他的记忆。1102集多了2个能力。一声震耳欲聋的咆哮仿佛响在许清安的心底，他浑身一震，福至心灵般的转身回眸，看见了一个让他瞠目结舌的怪物。这个怪物的身躯遮天蔽日，他的形象无法用简单的语言描述，因为结构过于复杂和惊悚。那是一座庞大的肉块，一根根筋腱凸起，一块块肌肉膨胀，如同一座由肌肉组成的山。肌肉组成的山体内有一排排的气孔，喷涌出墨绿色的烟雾，缭绕在天空，形成墨绿色的云层。肉山的底部流淌着粘稠的阴影，而在阴影之中，无数生物疯狂的交配，忘情的交配，脑子里只有交配和繁衍。肉山的身后跟随着一群行尸走肉般的异兽。许清安之所以能判断出肉山的前和后，是因为他有一双充满智慧的眼睛，仿佛能看穿日月山河，能看穿亘古匆匆的岁月。古神不需要求证，许清安自然而然地知道了他的名字。远古时代唯一幸存下来的神魔，当世超品之一，沉睡在极渊无尽岁月的远古巨兽。我为什么会看到传说中的古神？许清安心里闪过疑惑，
这时他从古神那双充满智慧的眼睛里看到了大片大片涌动的阴影。许清安回身看去，又是一声清越嘹亮的咆哮。他看见蔚蓝的天空，看见苍茫的大地，看见真龙横空，扶摇直上，看见火焰鸟掠过天空，晚霞如烧，看见独眼巨人漫无目的地走在苍茫大地上，身后是一轮残阳，看见姿似沸腾的汪洋中伸出狂乱舞动的触手，遮天蔽日，看见被巨蛇缠绕的黑色玄龟，看见睁眼为昼闭眼天黑的赤色独眼巨蛇，看见有12双手臂的巨人，9条头颅的黑鳞巨蛇，3条尾巴的黄金狮子，浑身长满眼睛，遍布触须的圆形肉球，闪烁5色神光的神俊大鸟。画面破碎，无尽的黑暗袭来。许清安蓦地睁开眼睛，视线里是熟悉的境视以及简单的陈设，这给了他巨大的安全感，让他找回了现实。远古神魔，我看到的是远古时代的神魔们，我为什么会看到早该湮灭在时光长河里的他们？许清安回忆起刚才看到的画面，只觉得一阵阵心悸，险些要被恐惧支配。这时候他才发现后背已经被汗水浸透，好可怕！每一尊远古神魔都无比可怕，难以想象那是一个什么样的时代。他起身来到茶几边，给自己倒了一杯热水，表情发愣地抿了几口，好一会儿才感觉自己活过来了，摆脱了那种恐惧。冷静下来后，他开始分析那些记忆碎片的来历，得出他们属于古神的结论。我身上唯一和古神有关联的东西只有七绝骨，那么问题来了，为什么七绝骨会有古神的记忆片段？七绝骨作为当时唯一融合7种古书的瑰宝，背后果然还有秘密。许清安眉头紧皱，在这种困惑不解的状态下，不由得想起了当初还是新人的自己。按照我的风格，遇到这种想不通的事儿，扭头就去找魏公，把伤脑筋的事儿丢给他。许清安笑了起来，笑着笑着就沉默了。他搓了搓脸，把杂念排除，审视起升级后的七绝骨。首先是天骨，没有任何变化，能预测天气，能感应20节气的变化，以及核心能力移星换斗。至于窥探天机，短暂预见未来的技能，因为级别太高，七绝骨还没有掌控。暗骨的2项能力，阴影跳跃、暗影前行得到了巨大的提升。阴影跳跃范围提升到了方圆300米，且不再有缓冲。以前许清安阴影跳跃时会有1秒不到的缓冲，身躯阴影般融化。暗影前行则更加快速，更加隐秘，可以视作是一种遁术，且可以携带一个人。此外，增加了第3项能力阴影附身。许清安可以依附在目标人物的阴影里长达2个时辰，但要警惕的是，之前的2种副作用加深，另外添加第3条副作用，每天都进行1刻钟的阴影附身。倒也还好，我可以藏在女子的裙底下。七绝骨简直是鬼畜啊！许清安吐槽。力骨的提升在于多了一个自愈能力。对于现在的许清安来说，自愈能力完全是鸡肋。心骨的提升在2个方面：一，对智慧生物的影响加深；二，控制低智慧兽类的数量增加。第一个可以用来影响敌人，就如启欢丹香对付太平刀；第二个适合用于战争，一个人就是一个小型军团。但要特别注意的是，宿主对动物的喜爱加深，如果不能很好的控制自己，很可能会产生不妨和他留个后代这样的可怕念头。
毒蛊的变化在于，只要他愿意，可以把自己的唾液、血液、毛发等等化作剧毒之物，化作品尝过的任何毒药。比如许清安曾经服食某种可以入药的毒药，那么他可以把自己的头发或指甲变成那种毒药，必要的时候可以用来入药救人。又或者他尝过某种让人浑身酥麻的毒药，就可以把自己的唾沫变成那种毒药，然后和国师接吻的时候渡入他的体内，这样就可以为所欲为。当然除非蛊神亲临，否则世上不存在能让国师中招的毒药。副作用是每天对毒药的渴求加深，且变得挑剔。如果半个月内吃不到种类丰富的毒药，他就会发脾气。情蛊能分化出的子蛊达到了18条之多，分泌出的催情气体效果更强了。如果许清安愿意，可以随时随地让周围的人进行多人运动。此外呢，情蛊多了2个新能力：一、提高房事的持久度；二、提升个人魅力。第一种对身为武夫的许清安来说无疑也是鸡肋，第二种呢则相当于低配版魅惑。副作用是在原本的老色批的基础上增加了半个月之内必须行房一次的需求。当然以许1103集，国师真是老色批的照妖镜。最后是尸蛊，子蛊从原本的4条增加到8条，从以前的保留生前技能提升为保留部分死者的残魂，让傀儡变得更灵动，战力更强。副作用加深，大抵可以用一句话概括：不能看到裸尸，不能看到裸尸，不能看到裸尸。重要的话说3遍。尸蛊的副作用和我给尸蛊解剖的爱好完全相悖啊！我应该庆幸当初伏妃案时我还没有继承七绝国，不然黄小柔和福妃一个都跑不了。尸蛊是最变态的，然后是心蛊。许清安无声地吐槽，他旋即脸色一变，想到了一个问题：我为什么会觉得尸蛊比心蛊变态？难道兽和人比人和尸更容易接受？我会这么想，是不是受了心蛊的影响啊？许清安的嘴角狠狠地抽搐了一下。这时净室的格子门从外面推开，国师大人挽着拂尘跨过门槛进入屋子。我察觉到你已经清醒，刚才气息有些不对，发生了什么？他充满关切地问道。许清安轻轻地抽动鼻翼，闻到了脂粉气，幽香扑鼻。再仔细一看，骆玉衡化了淡妆，打扮得愈发漂亮。她应该是打扮给我看的，这个人格的骆玉衡才是一个真正的正常的女人。许清安刚想夸赞几句，突然一惊，他的瞳孔里映出骆玉衡的倩影，竟是个兽耳猫娘，成熟御姐型的兽耳猫娘。许清安闭上眼，重新睁开，猫娘不见了，这回变成了半人马，上半身是羽衣拂尘，清冷绝美的国师下半身是马身。啪的一声，许清安用力扇了自己一巴掌。骆玉衡微微皱眉：你这是作甚？打回我的择偶观和三观。许清安无声地吐出一口气：无碍，国师莫要担心。他立刻明白过来，是骆玉衡业火缠身的古怪魅力，让他从他身上看到了除善良小姨等形象外的新形象——人外娘。而这个新形象是受了心蛊的影响，他做出一定妥协后，结合前世的经验得出的既能满足心蛊对兽类的向往，又能让他一定程度上接受的形象。国师真是老色批的照妖镜。许清安强行压下内心的起念：国师，我回府一趟。骆玉衡犹豫片刻，轻声说道：若无急事的话，便在灵宝观留到黄昏吧。明日是七情中的恶，是最难控制的负面情绪。稳妥起见，
明日便不双休了。我会设下封印，让自己在沉睡中度过明日。所以，许清安明白了，他的意思是现在把明日双休的份儿补上。一番激烈厮杀斗到酣处，许清安抱着2条圆润紧致的大长腿，国师，你能喵喵叫一下吗？国师，汪汪也行。国师，你知道马是怎么叫的吗？国师，你拿剑戳我干嘛？朝会结束不到半个时辰，但凡耳目灵通的京官基本都知道了今日朝会的风波。王首府的未来女婿许家二郎许新年充当捐款政策的冲锋卒，在金銮殿怒斥诸公，痛批勋贵，恳求陛下采纳他的计策，号召捐款。据当时站在殿外单臂的京官透露，许二郎舌战诸公，骂得满殿诸子贵无人应战。虽然许二郎在舌技上赢了，但最终还是没能对抗大势。在勋贵和诸公的极力反对之下，朝会以近乎闹剧的方式结束。一时间，许赐就成了风云人物，话题中心。早听说陛下要号召捐款了，国库空虚，自然由赋税填充，岂有让我等散财的道理？唉，陛下年轻气盛，做事不讲规矩啊。你们有所不知，这号召捐款的计策是那许新年想出来的。陛下最初没有答应，耐不住此贼巧舌如簧，把此计描述的天花乱坠，让陛下觉得只要我等捐出银两，各地灾情就能迎刃而解。无耻，简直无耻！这许新年为了前程，真是无所不用其极。他怎的不把家财散尽？我等俸禄有限，勉强糊口罢了。哼，官场小人而已。岂止是小人，更是个小白脸儿。要不是凭着一张娘们似的脸勾引了王首府的千金，他什么都不是。强制捐款在任何时代、任何群体眼中都是不受欢迎，甚至憎恶的。一腔热血为国为民的忠诚之士毕竟少数，加之许新年榜上当朝首辅，前途似锦，本就招惹了不少红眼病。他毫无疑问地成了官场各阶层谩骂唾弃的对象。翰林院身处风暴中心的许新年对外界的风言风语一概不理，伏案撰写告示。辞旧。几名庶吉士步入堂内，义愤填膺地说道：外头骂声甚嚣尘上，这群昏聩之徒枉读了这么多年圣贤书。哼，他们过惯了奢靡的生活，岂会顾及百姓死活？翰林院是清流中的清流，向来眼高于顶，看不起寻常官员。如果把普通官员比作淤泥，那他们就是自诩莲花。平日里的高傲姿态令人讨厌，但他们确实比普通官员更纯粹，念头更通达，还没有被官场这个大染缸污浊心智。许二郎想了想，抽出一张宣纸，提笔写下：600年来仰视朝，如何文武尽皆讨。几位庶吉是眼睛一亮，拍掌赞道：妙啊！这时候呢，刻板严肃的翰林院大学士马修文双手负后，面无表情地走了进来。先生。许新年和几位庶吉是一起作揖行礼。马修文性格古板，常年没有表情，因而脸庞显得僵硬。他冷淡地嗯了一声：许辞旧，来我堂里。说罢，他转身离开。几位庶吉士抛给许新年一个你好自为之的表情。许新年苦笑一声，少见的有些头皮发麻。他朝同僚们拱了拱手，快步离开104集回家。马修文坐在案后，手里捧着釉色艳丽的青花茶盏，
眼睛透过袅袅浮起的蒸汽，盯着许熙年看了几眼。自己倒茶。他淡淡说道。许熙年摇头。满肚子茶水，吃不下了。马修文没有强迫，沉默了好一会儿，忽然说道：王首府的主意。许熙年摇头。是我自己的主意，首府大人原先并不知道，直到陛下采纳了我的计策，才告知首府大人。马修文恍然。我就知道，王首府怎么可能让你做这种犯众怒的事？断人财路，如杀人父母，抢人钱财，也好不到哪儿去。抿了一口热茶，继续说道：陛下想伸手从他们兜里拿钱都难，别说是你，你这还没从翰林院出去呢，就已经坏了名声。当日随百官堵在午门，怒斥怀王的好感，全因此事败光了。许熙年不卑不亢。真正忠诚之士，不会因此事怨我恨我。马修文是翰林院大学士，负责教导翰林院年轻官员，许熙年也算他的学生。马大学士摇摇头。终究是要和光同尘的，不妨与你直说，此计不通。顿了顿，沉声说道：方才外出走了一圈，骂你者比比皆是，妒你者更想趁机对付你。明日做好被弹劾的准备吧。多谢先生提醒。马修文摆摆手。去吧。许熙年回到办事堂内，几名交好的庶吉士又过来了。辞旧，散职后去教坊司喝酒吧，把这些糟心事给忘了。官员下班后结伴去教坊司是正常操作，普遍现象。许熙年下意识的就要拒绝，但是听某位同僚说道：天寒地冻的，手都握不住笔杆子，需要教坊司姑娘们的胸脯暖一暖。好几个月没碰过女人的许辞旧想了想，就同意了。不过今夜家中有事，黄昏前我得回府，夜里便不歇在教坊司了。黄昏，许庆安凭借神鬼莫测的暗谷手段离开灵宝观，随着熙熙攘攘的人流往徐府方向走去。不管各地灾情多么严重，京城尤其是内城和皇城永远是歌舞升平，百姓富足安康。这就很一叶障目呀。他感慨一声，边走着边在街边张望。很快他找到了目标，一个卖青桔的老翁。老翁坐在街边，面前摆着2箩筐的青桔，青桔味酸，能化痰止咳润肺，橘皮味重，晒干后可焚烧驱蚊，它的药用价值极强，因此呢销量一直很好。国师抹了不少胭脂，我得去味儿。许庆安本能地买了一袋青桔，然后用皮脂去除身上的脂粉味儿。然后他忽然意识到，我为什么要去脂粉味儿呢？当初之所以用青桔做掩护，是因为许大郎的人设是勾栏都不会去的憨实少年，全家都这么认为。可随着他名声越来越大，教坊司扛把子的名头那就压不住了呀。时至今日，早就不需要遮遮掩掩了。爷的青春结束了。许庆安依然仔细地用橘皮汁驱胭脂味，然后提着一袋青桔回家。可以给灵音吃，就当是大哥回家给他送的礼物。他不紧不慢地踱步到徐府门口，耳廓一动，侧头看向身后，只见许二郎骑着骏马回家来。二郎也看见了许庆安，脸色难掩喜色，急慌慌地勒住马缰，边下马边喊道：大哥，玉。许庆安正要点头回应，却见许新年反手从马包里拿出一袋青桔。这时许新年也注意到大哥手里的牛油纸袋，定睛一看，是青桔。
这兄弟俩相顾无言了片刻，谁都没有提这茬，互相颔首之际，许二叔也回来了。女，许二叔瞧见久别重逢的侄儿，欣喜不已。尽管昨夜就已经从许灵月那里得知大郎回来的消息。你可算是回来了，你婶婶天天为你担心啊。许二叔翻身下马，边说边从马包里拿出一只鼓胀胀的牛油纸袋。许二叔瞧见侄儿和儿子手里的青菊，脸色陡然僵住了。父子、叔侄、兄弟相顾无言。叶清回，许七安在心里喃喃说道。面皮薄的许二郎看了一眼大哥，又看了一眼父亲，嘴角忍不住抽动了好几下。令人头皮发麻的尴尬气氛里，许清安清了清嗓子，好香啊！我仿佛闻到林月妹妹的厨艺了。二叔，今晚不醉不歇。尴尬的气氛被打破，三个男人默契地把那袋子青菊藏在身侧，假装视而不见。这个过程中，许清安瞄了一眼二郎，只见许二郎面不改色，早已掩饰住了刚才的尴尬。2年时间里，二郎也成长了许多。想他当初在老宅吟诗上吊，被家人发现后，嘎的恨不得当场死去。许清安想起当初，心生感慨。爷仨进了屋，直奔内厅。内厅烛火明亮，屋檐下挂着几根冰溜子，饭菜的香气从敞开的门里飘出来。内院不少仆从来来往往，添了几名娇俏的丫鬟。他历经1个多月里，徐府买了不少仆人。京城地界的百姓同样有不少冻死的，家里正好缺下人，你婶婶就让管家去衙子里买了些下人，好歹给了他们一条活路。许二叔说道。许清安颔首，婶婶虽然小心眼爱面子，还自以为是小仙女儿，毛病一大堆。不过一个养尊处优、无忧无虑又不需要勾心斗角争宠的女人，心肠不可能坏。林安也是个例子，也亏了元景帝修道多年，宫中缺乏勾心斗角的土壤，若是长期生活在那样的气氛里，林安未必是现在这样的天真善良。他在之年也是没办法的事儿。许清安侧头审了一眼许新年，又笑道：那婶婶怎么没给二郎买一个通房回来？许二叔哈哈笑道：嘿嘿，二郎再过2个月啊，就要和首府的千金定亲了，你婶婶可不敢得罪首府的千金啊。许慈就皱了皱眉，有些不满大哥和父亲的调侃。说话间，爷仨进了内厅，四角摆着取暖的炭盆，餐桌上食物丰盛，山珍海味皆有，这显然不是徐府晚餐的常态。婶婶和林月坐在茶几边，许灵英和丽娜则凑到桌边，眼巴巴地看着食物。1105集，青菊治咳嗽。婶婶这时候警告道：灵英，你别想着偷吃，等你大哥回来再开饭。许灵英跪在凳子上，小手撑在桌沿，恋恋不舍地收回目光，看向厅外，恰好看见爷仨返回。大哥！小豆丁中气十足地叫了一声，从凳子上跃下，双手别在腰两侧，朝后打开，埋着脑袋气势汹汹地冲了过来。许平志和许新年同时侧步退让，小豆丁撞进了许七安的怀里。好大的力气啊！他心里吃了一惊，审视着妹妹，只是1个月未见，基本没什么变化啊。非要说变化的话，脸更圆了，像是一只圆润的红苹果，这说明小豆丁气血非常旺盛。许清安凭借刚才的冲撞估算一番，目测他现在的气力有9品炼精境了。这也太恐怖了吧！我在他这个年纪的时候，扎马步还不停地抖呢。许清安心里震惊了，他摸了摸许灵英的脑袋，扫了眼厅内的3个女子。许灵月已经见过，丽娜皮肤白皙了一些，变化最大的是婶婶。
五官美艳精致，皮肤水灵白皙，仅看这张脸，根本不像是养育3个孩子的女人。是出彩微送的驻颜丹吧？效果真好，要是再上一世我就发财了。可惜回不去了。他遗憾地想。婶婶和凌月迎了上来，前者在侄儿身上扫过，确认没缺胳膊缺腿，微微昂起下巴，很矜持地说道：回来了。他忽然抽动一下鼻翼，蹙起精致眉梢，又是青桔味儿，这么重。徐二叔忙把手里的青桔拿出来，面不改色地笑道：青桔能治咳嗽，我买了给凌云吃的，路上也吃了一只，所以有味儿。许灵音一听，小脸瞬间垮了下去。许二叔瞪眼：傻愣着做甚啊？快来拿！许灵音2条浅浅的眉毛紧皱，把那袋青桔抱在怀里。他看了看父亲，又看了看怀里的青桔，粗短的手指在里面翻了翻，只有4个，感觉自己还是可以的。浅浅的2条眉毛舒展。许二郎清了清嗓子，把藏在身后的牛油纸袋拿出来，递向许灵音：二哥也怕你咳嗽。许灵音呆住了，许清安仿佛看到他头顶的一连串的问号，把烫手山芋丢给孩子的许平志和许新年心情愉悦地坐到桌边。许灵音一副悬然欲泣的模样。许清安见状有些不忍心，于是说道：灵音啊，大哥这次回来给你也带了礼物。小豆丁顿时露出阳光明媚的笑容，宛如云开雪霁，把不开心的事儿都忘了，娇声说道：礼物在哪里？礼物在哪里呢，大哥？许清安当即把藏在身后的青桔拿了出来，放在小豆丁怀里。许灵音收获青桔乘以3。可怜小小的一个孩子，整个人都呆住了，万万没有想到父亲、大哥、二哥会如此对待自己。小豆丁突然嗷的一声哭了出来。我不要吃橘子，我不要吃橘子。反正已经把锅甩出去的许二郎一脸轻松地说道：不想吃你就扔了吧。扔了？小豆丁一听嗷的哭得更伤心了。他才舍不得扔。许二郎夹了一筷子冬笋，再难吃也会吃下去的。许二叔滋溜喝酒，二叔和二郎真不是人，我呸！许清安给婶婶夹了一筷子菜，记得让他好好刷牙啊。酒过3巡，许二叔夹了口猪头肉，细嚼慢咽吃下，然后给儿子倒一杯酒。外面都在说是你向陛下献策，号召捐款的。许新年嗯了一声解释：其实最好的办法是抄家，但永兴帝刚登基，位置还不牢固，所以只能采取更温和的方式。原本他是不同意号召捐款的，因为他上位期间任何举动都会被放大，被底下官员过度解读。想坐稳龙椅，最好是什么都别做，等羽翼丰满，再大刀阔斧地做事。可惜天不遂人愿。许平志摇摇头，盯着二郎：这些东西爹也不懂，但爹今天听到同僚说过一句话。顿了顿，他沉声说道：谁让老子出钱，老子就砍了他娘的。二郎啊，那人是说给爹听的，这事儿处理不好，你的前程算是毁了。有王首辅做靠山倒也不至于，但要坐很多年的冷板凳了。许新年脸色凝重：我知道。婶婶和许灵月平时极少出门，没有打听消息的渠道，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儿。官场上的事儿又不好多问，母女俩相视一眼，一边皱着眉头吃饭，一边竖起耳朵聆听。许新年继续说道：这不大哥回来了吗？有大哥在，爹你担心什么？婶婶和许灵月舒展了眉头，心无旁骛地吃饭。许清安则问道：如今朝堂什么情况？许新年措辞片刻：
王党一家独大，魏党如今是掌管打更人衙门的左都御史刘洪当家，其他党派依旧是老样子。首辅大人为了稳固局势，没有趁着新君登基大规模的排除异己，也幸好他没这么做，不然现在是庙堂乱成一锅粥，民间也乱成一锅粥。而且永兴帝虽然倚重首辅大人，但他不是傻子，首辅大人要是排除异己，永兴帝会坐不住的。许清安笑着调侃，怎么还不喊岳父啊？许新年还击。因为我是正经人，不像大哥。兄弟俩转头看一眼许灵一身前的青菊，默契地终止了这个话题。许清安接着问道，关于这个捐款的事儿，朝中是什么反应？算是犯众怒了。许新年嗤笑，哼，赞同者寥寥，观望者不少，口诛笔伐者比比皆是。二郎现在成了街头老鼠，人人见了都得骂一声。许新年冷哼了一声，哼，若只是骂也就罢了，有人还想落井下石弹劾我。号召捐款的事一旦没有结果，我这个提议者就要被秋后算账，要背责任，到时候可能会被外放出去。婶婶反应极大，立刻叫道，那我宁愿你辞官不做，也不准离京。现在世道多乱，听说到处都是流民和土匪。这就是家天下的弊端呐。朝廷是皇室的，钱是我自己的，今儿我还在这个位置，明可能就被皇帝砍头了，指望我散尽家产填充国库，痴心说梦啊。许谦呼声感慨，他沉思片刻，可有细则？自然有。不同品级的官员有最低的捐款标准，会根据俸禄来决定，这样可以杜绝执行过程中办事的官员盲目索要钱财，中饱私囊。此外，我还提议陛下立一块功德碑，置于国子监和各郡县的学堂，供天下学子瞻仰。然后他巴拉巴拉巴拉地说了一大堆，许清安摆摆手，你直说，我要怎么做？晚些时候我们去书房谈。正式告一段落，许清安打量狂吃海喝的南疆小黑皮。丽娜，你对七绝谷了解多少？丽娜腮帮子鼓鼓的，艰难地咽下食物。七绝谷是天谷婆婆的丈夫留下的，就是天谷老人。天谷老人离开古族时，七绝谷还没有祭炼完成呢，是天谷婆婆替他完成的。后来呢？后来天谷婆婆就把七绝谷给了我，让我来京城寻找有缘人呀。这些我都知道了。许清安想了想，除了这些之外，你还知道什么？丽娜又开始吃起来。没有了。许清安皱着眉，七绝谷能让人同时拥有7种蛊术，你不觉得奇怪吗？古族以前有这种东西吗？丽娜认真点头。奇怪呀。那你为什么不探究？丽娜看着他反问。为什么要探究？我想不通的事有很多很多，什么都要探究，那不是太累了吗？对吧，林毅？许谦满脑子都是槽点，偏偏无法反驳。小豆丁用力点头。是的，师傅。他趁机把师傅拉下水，帮忙分担压力。师傅，你帮我一起吃橘子吧。你去司天监找采薇姐姐吧。那你觉得七绝谷和谷神有没有关系？许谦把话题带回来。世上所有的谷都和谷神有关系。丽娜罕见地露出严肃表情。谷神沉睡在极渊中，他的力量改变了兰江，周围的生物吸收了谷神溢散出的力量，会出现异变，因此有了谷。我听你说过，这就是7大蛊术的源头。是的，不同的生物吸收不同的力量，产生的异变也不同。偶尔会有双蛊术的生物和蛊师出现，但集7大蛊术于一身的只有蛊神。只有蛊神？